这是一个吃下去就得憋气的冰淇淋。看这位小姐姐一口下去，脸上立马冒出了痛苦的神色。原来这款冰淇淋表面覆盖着厚厚的抹茶粉，刚一咬下去就会被呛得咳嗽不止。毕竟抹茶粉颗粒非常细腻，重量轻，所以容易悬浮在空气中，而且吸气时会被带入呼吸道。再加上它的抹茶层相当厚，当人正常呼吸时，气管里的纤毛会阻挡粉尘入侵，但由于抹茶粉密度极高，呛到也是必然的结果。就算是用嘴呼吸，这种冰淇淋依旧十分呛人。可尽管如此，仍旧有无数人对此爱不释手。